哎、欸、，B， 你不高兴啊？对，为什么？因为钻石被我销毁了。我刚才真的没看到是你哎、欸！我真的不相信了。我刚才没看到是你哎、欸！安全发现的。LECVR is now hosting you for three viewers。有人在转播我节目啊？安卓发现是我的。啊？安卓发现是我。啊！就抬头看，然后越看越不对劲，奇怪，这个如果真的是什么生怪箱之类的，怎么还会飞还有脚啊？我好像是我帮掉几个火把被你发现了。对、欸。妖傻傻的，我刚才没看到。哎、欸，我找一把神器。因为我刚把已经复制到不已经按到火把里面去丢啊，真的哈、哦，然后吓一跳，赶快扔掉。我刚真的没看到是你啊，气死了！我调寿司，但是不会累，那就好啦。哦，这个耐久一定有问题，这个铁剑一定有鬼。铁剑耐久很高，真的假的？感觉啊，不然你去看，帮我再升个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帮我把这边的那个打一打、啊，这边的食物打一打、啊，这边很多甘草捆哎、欸，你又不能吃。可以啊，你吃甘草捆，不是它可以分解成九个小麦。哦，等我机会你要拿起来直接啃。北宝哎，拜拜 ，OK， 拜拜。今天我就把那神器都拿一个复制回家吧。随便啦，有人在转播我节目，他转到哪里去啊？这么厉害？对啊。晚安 ，Like a Fisherman。你看到的神器都已经被我复制一个回家了。好好 ，OK，OK。Okay, okay.哎、欸，怎么直接拿起全部东西就按两下，就按两下就可以了？等一下，这有点难跳。不好跳啊，这个讨厌。想刚刚那口音笑。啊？刚刚那口音想笑。去你的！我刚真的没看到是你、欸。好啦，我刚才也没看到。安安安安，第一次来，欢迎哦，欢迎欢迎。哎、欸，把甘草算了算了，其实这么多也吃不完的啦，我先打一个屋顶走就好了。打一个屋顶走，因为他用甘草捆来盖屋顶，好猎奇的画面，猎奇吗？我要是读书了，只好等 YouTube。加油加油！哎、欸，对，明天你们是不是断考啊？哈，明天断考的还来看台啊？滚！哇！明天断考了，先去读书啦。你们这样子不太好呢。等下那个爸爸妈妈都来说什么？啊，看人咧，底下咧拍 game 骂脏话，咁读册奇怪。然后你们以后就不能来了。要问你哦，好，你问。我刚看到的神器，所以别家还有神器哦。有苹果啊，苹果算神器吗？哎、欸哦，有火哎、欸，有火哎、欸。嗯，就是可以做锁链装的那个火。为什么要拆小鸡的家？就开心啊，开心就拆。三木原木。哦，迷失之剑，你是说这个对不对？哈。有啊，迷失之剑，对啊，哦，刚段考完不敢看成绩，啊，反正迟早要面对嘛。这什么？这应该有鬼吧？这有鬼吗 ？Hello，Hello， 你是不是鬼？等我一下。好好好。下周，明天要小考，好好好，我知道，我还记得。这个是神秘斧头，哇，看起来真的颇神秘的。哦，字条，猪肉，可是身上东西太多了，好吧，捡来看看。这个是有办法看的吗？应该没办法吧。直播怎么快转？直播怎么可以快转？昨天有一群人把我们村民全部带走，幸好我躲在箱子中没有被发现。我希望还有人可以看到这字条去救他们，我怕他们会出什么意外。阿乔，署名。哦，没有没有，不要乱署名。阿乔，阿乔，
阿乔，你以为是玩恐怖啊？什么恐怖？阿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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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跑屁哦，阿乔，阿乔，阿乔，他到底是在不在？阿乔谁啦？阿乔就阿乔啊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西瓜砖哦，是要放在地上打掉才能那个，对不对？好吧，那等一下再弄好了，麻烦。哎、欸，干草捆太多了啊！我可以走了吗？走去哪？我影帝呗。为什么啊？你要干嘛啦？你到底要干嘛、啊？没事啊。北豹、啊，没事就跟我玩。有事啊？你要干嘛？中间夹符号也不行。神器，神器好，神器我都放着。我要拿迷失之剑，这把看起来就很厉害。然后我用的材质包是 OCD 哦。然后，其实我身上只要带着面包就没什么需要带其他食物的感觉。嗯，好啦，这个烧一烧，三片猪肉。法师，你要面包吗？面包夹猪肉。好，你夹，你慢慢夹，不打扰。你慢慢夹。我还有好多面包哎、欸，面包好多，好烦哦，怎么那么多面包？好啦，其实东西都差不多在这边了。哎、欸，我刚好给你一烧，我刚好给你一个，我刚好，好，瑶，你重复我打的，干嘛用那种怪怪的口气啊？好啦，对不起啦，我讲话就比较哎、欸，凶，比较，对啦，我讲话比较凶啦，哎、欸，我就凶你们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等一下。哎，你要不要出去探险？去哪啊？就有哪去哪。这边感觉很像夏威夷。那艘是那个床是你的哦。我要睡啊。好，你睡。好卡啊！真的假的？没掉影格，调一下画质哦。那我们关台喽。哈。那我们关台了。怎样？等一下，我喝个水。吊影阁，我们关台了。哎、欸，对，你要不要去洞窟探险？我刚好看到一个洞窟、欸，哎。那个，我们关台。没有那个，我这边就没吊影阁，啰里吧嗦。可是我想走了。为什么啦？到底要走什么啦？一个门。啊，不然开到九点半就好了。哎、欸，那假的，这样好像反而玩五成坏的。啊，你本来就是啊。反正就是啦，就是。好啦，啰嗦哎、欸，噗噗，我看我的床。你对我床做了什么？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会莫名其妙。我只能安全了一点啊。安全你个大头啦！我睡上就不安全了，背都断掉了，睡木头、喔。莫名其妙，走啦！我刚好看到一个地洞了。卡卡的，真的会卡吗？还是怎样？没有，我目前影格都没有掉 ，OK 的 ，OK 的。嗯，我不知道。刚有看到一个疑似地洞，走啦，哎、欸。我在你后面啊。好、哦。这里直接跳下去。不要打，等一下啦。你自己跳下去了。这是你自己跳的。下面没怪。这是你自己。跳没有你，你打的哦。你刚自己，我看你刚才自己往那边用力。很顺嘛 ，OK OK。气死哎、欸！我今天要杜宇的声音，是我听错吗？有人说兔子在 RC， 我刚好看到。等一下。卡？高画质不会lag卡？你们调一下画质啊，因为我这边完全没事。很顺，顺到爆炸啊 ！OK OK， 感谢你们大力相挺。
这里是。我很好奇，有没有听到些什么声音耶？没有，没有听到啊。这样。那就好，没事。好了，那这边 OK， 这边有什么其他东西吗？好，我上去看一下好了。手机的粉顺，先出门喽，拜拜。OK， 好，拜拜，加油加油，上课加油。好可怜哦。我调 short 超顺的。OK。黑屏，上礼拜怎么没有直播？好了，我上礼拜在 Hitbox 啊，哎，对，就所以你们没有看到 Twitch 这边有记录，就不好意思，我这个礼拜回来了，好不好 ？OK。嗯。难得这么顺，嗯哼。好了，那哎，你那边有看到什么奇怪的东西吗？应该没有吧，我这边看目前都还好。瑶，你无视我呀，你打什么啊？我看一下，我没看到你啊。好可怜啊。你等下，抱歉，没看到 ，sorry。出口在哪里啊？你把我打下来那里啊？知道了。很惹人厌的，一定要这样做吗？你叫我什么？你自己爬起啊！我唔免起哦。我发到两个，再起来。等下，边啊迄旁边那一个。你有没有沙子啊？没有。拜拜，先走了。OK， 拜拜。拜拜，先走了。爸爸，你拿什么赌啊？可以赌你的东西啊。别气。你还把一只小鸡赶过来？没有啊。闪烁是显示叔叔，好好好。等一下，所以，哦，那边居然有那个蓝蓝的东西。羊子啊？不是啊，那个羊毛，不是看起来真的很像夏威夷吗？民俗风情。之后都去 Hitbox 开台，不行啊，退去 very lag 哦。我打超多句，瑶一句都没回我，对不起啦，对不起啦。那现在就开到九点半，开到九点半，好啊。我知道你要干嘛啦。好啦，那等一下开到九点半，反正我又没有打预计开到十点，那等一下这么快，九点半就那个啊，我早就知道你会来这一招了，好不好？拜托。我都跟你讲过了。真的很白目。然后真的很坏、欸。手机不能看 Hitbox 哦，手机可以啦啊，手机有 Hitbox 的 APP， 可是不知道稳不稳定，就是因为我自己也没办法亲自去试啊。Hitbox 目前只出在那个 Android 手机上啊，我没有办法试这样。哎呦，那是什么？哪个？这里。哎、欸，断掉的，像这什么飞机哦？你在哪里啊、欸？你在哪里啊？你在哪里啊？这里。哪儿？哎、欸，等一下。这里，蛋嘞，菜渣嘞，给我跑！哪里？哎、欸，哪里？这里有飞机，你要去看吗？好啊，走啊！上热气球有东东，好，等下一集吧。功课没写完就来看台，辛苦啦！台规，瑶也不是每个人都回家的话，不、欸，抱歉。飞机。飞哎、欸，还真的嘞！哇，可是怪物多多吧？里面感觉就藏很多怪的样子。啊！手机 HB 听说很卡，不怕了，好吧？啊，不是不怕，不是无所畏惧。对不起，我刚才冲动了，没有，没关系啦，没关系。无所畏惧，你冲那边，我冲。哎、欸，不对，另一边上不去。哪边上不去哦？拿羊毛真的怕怕，这飞机怎样？哎、欸，不可以打等于等于哦。有飞机，还有座位。飞灵机，机头就有东西。机头，机头，有。干嘛？没事。哎、欸，另一边那边是不是有门啊？好像有门、啊。Apple 可以用 Proofing 浏览器，我都用它看麦卡贝。哦，可是我自己比较少在看直播，我开直播比较多。开飞机了。开啊！坐啦，副
副驾驶，快点启动开关，你的右边那个还是左边那个？啊，那是自爆。讲的像真的一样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干嘛干嘛？你，哎呦，北极。你就后退那个板子还我。我没有捡哦。你先去开你的飞机。好，我开我。配合我一下，拜托。然后你要把我关在里面，你去你的。配合我一下。你要把我关在里面，我不要理你。莫名其妙。啊！哎，等一下，不要打我，要死了。等一下，怎么怪物这么多啊？避难一下，避难一下。我先回家了。啊？我先回家。啊，好，避难一下，避难一下，避难一下。每次到大陆首都的时候，我都以为在叫我。大陆首都南，大陆首都是哪里啊？北京，不是南京哦。它名字是北。哦，北京 J456。北吧。等一下，你回家了吗？回家了。啊，糟糕。好 ，OK。睡个觉吧，等天亮。我怎么不能帮他的顾问？啊，你空啥啦？哎，睡觉，睡觉，睡觉。啊，对，外面来了。我吗？我。北京。我的弟弟，我知道了。我刚才跟他开玩笑，南京都大屠杀了，怎么可能首都？这个什么关系啊？我知道啦，不要把我讲的低能一样。虽然说我真的蛮低能的了。既然你成，吓我一跳！你干嘛？我神经啊！蹦！哦，吓我一跳，死还会那个，超帅！你探险我吃饭？什么？你探险我吃饭？我探险你吃饭嘞！阿刚那边还有什么？我要去看一下。我要看，我去鸡头那边找一下，找一下。有什么东西？没有啦，在那边闹事，干爹在那边闹事。这是一大片丛林吗？也不算欸，它只是橡木长得比较高而已，比较高大。好吧，再去飞机那边探险一下，看一下那边还有什么诡异的东西。打不怕欸你？开外挂哦，开外挂哦，这样不太好。这里只有法师，没有小法师。当然没有啊，怎么会有小法师？我不认识他。我在担心你哦。好的，材质包 OCD pack。这才发现我很聪明的，还好啦，还好，普普通通。嗯？哦，所以这边就只是一个单纯的尾翼。哎，太好啦！就知道会有好东西的。我要解释，小法师是谁？也是一个 OP 主啊，可是不是我认识的，就对了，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我知道了。你在紧张什么啊？我在吃饭。所以后面这边没东西了。OK。我脚没掉。石矿主。有没有铁矿主？那个脚没掉，可不可以丢掉啊？没啦。没嘞。啊啊！你要倒掉、哦？想太多，浪费。我来了，欢迎。我差点把卤蛋那一套拿出来讲，吓死我了。为啥不能打等于等于？对啊，就是有些人不喜欢啊，我就是其中一个啊。采矿组，法师们回答有问题了，有采矿组。很不错啊，很好啊。我想说你不讲话了，吃饭才有意思。我在吃饭，你怎么是关我关你的麦？关我的麦啊？什么关我的妈啦？你到底在讲什么啦？麦。哦，麦。等一下，为什么走路一摆一摆的、啊？就是我要把碗跟筷子放下，然后把我麦打开了，才可以跟你讲话。你开音感嘛？先生，这个叫 SK 啊？对啊，你干嘛要静音啊？
我家还有手忙脚乱，我爸妈还能怎么被按被听到？又没差，大家一起听啊！我有渣啊！再见啊！我有渣，为什么啊？而且我渣，大家一起笑啊！喂，我小美，哎，我来到了雪山，雪山山脉。等下这雪不好跳了，这雪有半格的那个。干嘛？你才一格半格下去，要陷到半格下去？对啊，一格水就陷半格。对。伐木组，伐木组，伐什么伐木组？飞机啊！然后他又要把碗放下，把筷子放下，然后才能跟我讲话。飞机，哎，那边空中又有一艘飞机哎、欸。好，下一集再去，下一集再去。下一集他感染在地上了吧？没有啦，最好是啊，都给你讲。好，哎、欸，哦，对嘛，半格真的不好跳、啊，讨厌。为什么1.7要多这种莫名其妙的东西？哎、欸，跳起来啊，跳高一点啊，史蒂夫哎、欸。就雪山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嘛，讨厌。好吧，这边看下去蛮高的，蛮漂亮的，白雪皑皑。拜拜！我一直听到法师有电子音，真的假的？法师，你有电子音哦？煎熬？没有啊！哇、哦，这脸有够吓人的，可以不要这样吗？安、啊、安，你们两个还挤在同一个空间，刚好像听到姚说他自己是智障。万岁！万岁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万岁！白木哎、欸！哎、欸，白木，柳叶雨。为什么讲起来那么讨厌啊？相逢。Hello。以前有雪不规则砖，1.7啊，1.7才有的、啊。我刚说1.7啊。安安安安。他、啊、等一下应该要骂我了吧？他解编了吗？还是？有啦，解编了，还给 MOD 了嘞。黑羽上课偷玩电脑，对啊，雷人。嗯，对。累人，好高兴的感觉，哈哈。我要开无双了，哈哈哈。我要开无双了，来来来来来，我终于报仇到了，气死我！我上次去他的台，然后打台主拜托变我，然后就他真的变我。你这种要求，我这辈子还没看过。哈哈哈。开什么屁无双啦，讨厌呢！你自己的爱讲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杜拜吗？那啊！你自己来看嘛。我讲东西啊。哇，杜拜吗？天哪！杜拜铁，怎样？没有啊，这个杜拜身上面什么都没有啊！你这个破杜拜，我刚不小心把我只剩下蛋花汤的那个蛋花翻看成豆皮，还有吓一跳。哎、欸，不要再打等于等于了，你们真的不怕吗？哦，有香香，有香香儿，里面有什么呢？让我们一探究竟喽。有什么儿？相思墓园墓，哎、欸，法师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法师，这么大啊？有相思墓园墓、欸，哎，在哪、啊？不是，那是什么、啊？我没看过、欸，哎，相思墓就相思墓，有什么问题啊？就问题很大、啊，有墓啊？你，我丢给你看，我的假名叫那个，你到底在凶什么啦？你到底在凶什么啦？你很凶哎、欸！是你自找的哦。啊！我跟你三秒，我跟你三秒道歉。道歉什么？三二一。等一下，我现在很累个，你不要动我，我现在开箱子打不开了。别切！
有，我说实话，比起你跟黑羽，我比较喜欢黑羽啊。啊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撤退！就刚就说很累个，你还给我搞这一招？天哪、啊！撤退！等一下，这个，然后。相思木就相思木，你来问我是什么？现在这个呢？啊，就没看过吼。那个相思木嘛。好啦，拍上了。瑶瑶看船里面啊，船里面那把，你说那把木剑吗？那个已经拿过了。等一下。怎样？你继续。好。就原木嘛，对啊。瑶跟你说哦，好，你说，超爽的，爽屁啊！雷中二。我怎么不装整理包包？伺服器不是我的、啊。瑶开到十点呀，不变的定律，没有没有，我等一下开到九点半而已，因为某人。哎、欸、，B。好、啊，你要十点就十点，如果你要的话。没有、啊，我是都可以啊。你、yeah. ，我跟你说好啊，你就黑羽台啊，不要再来了、啊。不会啊，神经病哦、喔。啊，每个人都有喜欢的实况组啊，我又没差。